特冰箱里有什么好东西？当当当当，给大家分享一下我本人比较爱喝的低卡漂亮水，全部都是零糖零脂的，你们就可以放心大胆的食用了。今天这期没有刷到的有难了。首先就是我早起拍摄必喝的黑咖，周一美式，一周美式。自从打工以后，身体流的不再是血，也是咖啡。它是那种回味不怎么酸的类型，有股烘焙的香气，很好喝。我跟你们讲，真的是巨消肿。一般我早上7点一杯下去，7点半我就噗噗，9点就消的差不多了。我的老婆们，你们一定都知道，我每天都在喝它，我已经推荐它无数次了。除了有个 bug 呢，就是它打不开。头发都给我拧歪了，除了它打不开这点，它没有任何的毛病。我本人喝所有的西梅汁都没有办法让我噗噗，直到我遇到了天齐西梅汁，真的可以让你体会到什么叫飞流直下3000尺。它这个配料表就很干净，就只有西梅。吃完饭后30分钟喝半包到1包，第二天早上就很通畅。我就建议你现在是已经有点困难的老婆再来喝它。如果你一点困难都没有的话，你不要喝这个了。我助理强烈安利给我的7丁生茶绿茶本茶，但是吧，它比普通的绿茶味道柔和很多，它不会涩口，而且主要是里面含有 VC，又美容又养生。可能是我不懂品味，反正比我爸天天让我喝的那个贵不拉几的茶好喝多了。你们可以尝试用这个茶加其他的果汁或者是牛奶。奈某喜某不说一样吧，但真的大差不差。谁说饮料不健康？养生饮料见过没？真的很适合我们这种经常熬夜的人。它里面是什么黑枸杞、桑葚、黑麦、黑米、黑豆、黑芝麻。哎，怎么是6黑？算了，不重要。这个喝起来真的就是怀念的味道，是妈妈给我煮了黑米粥之后的黑米汤的味道。喝完饱了，就感觉自己喝了一大碗粥。会不会是因为喝太多了？应该不会吧？给你尝尝，你爱吗？你也喜欢？大家都喜欢，大家可以理性种草一下。这个我觉得大家应该都知道，野菜生活。我上大学的时候我经常喝它，平时不怎么爱吃蔬菜的，你们就可以喝这个，补充一下维生素。这个紫色的是胡萝卜和葡萄味的，但它的这个葡萄味会盖过胡萝卜味，在纯蔬菜汁里面算非常好喝的了。朋友觉得这个很酸，他们接受不了，但是我本人可能是因为太爱吃酸了，我觉得一点都不酸，我觉得它很甜。很酸，你们自己喝一下尝尝可以。伊甸园的番茄汁，100%番茄汁，像番茄酱一样稠。我就太不爱吃番茄了，但番茄我可以白，所以要不然就喝这个，要不然就吃乌梅番茄。每天早上如果喝一杯这个的话，这一整天我都觉得我自己健康的不行，有一种我今天吃了10盘炒蔬菜的那种健康感。如果你们实在喝不惯，这个浓稠到你们可以直接倒到锅里加面条煮着吃。晚上呢，有的时候我老公回家比较晚，给他煮个面条什么的，巨香巨好吃。好啦，差不多就是这些。如果你们有哪些好不胖饮料，你们一定要给我反向安利。